PowerPoint 那个资料啊，其实我到时候会留下来给王冠啊，如果有人需要的话，就后面一下有几个资料。然后快乐学部分，我会强烈建议跟各位讲一些，可是我今天没有把它印到PowerPoint，因为我觉得那个可能在像被子上那样，我就自己讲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下一堂哈，然后我们就有个基本概念，因为事实上他说每个人连这个标准定出来之后，每个人对这种酒精的解那个酒精的能力就是不一样嘛哈，所以它换算的部分就是说，现在就假设我不确定它是不是0.55以上就是公共危险，我忘记那数据，大概0.5、0.28还多少以上哦，就会开始就有问题了哈。然后你看我们刚才只喝一点点，它就会产生这种失态感，判断力降低。那这个时候其实还 OK， 喝一点点但是接下来就开始协调能力、反应迟钝有问题，然后再高一点，我们平衡感就会受损，一直下来，到最多的时候完全失去意识。这边后面就有一个换算表，跟各位讲看粗略讲起。他就说粗略计算，一个人瞬间喝完50cc 的纯酒精，我们把它想成喝了 100cc 的 whisky 哈，用这样换算就好了。它会让我们肺部吹气达到0.5，就达到公共危险罪。所以一个人100cc 跟朋友这一杯半小时10分钟内把它喝完，那就会达到这个0.5以上。如果喝成少半瓶，就达到极限了。他就说极限一天最多，再超过这个就身体不健康。如果喝台啤1.1公升，他们说的那个大概是3罐的玻璃瓶，3罐的胆固醇钼。然后如果我刚刚这个40%的洋酒，125cc，他们是这样讲，125cc。所以我们就记得说，原来我一天最多的量就是这些，一天的量，所以我都是利用晚上可以cc。然后换算之后，你看，如果假设你70几公斤，就用这样来换算。那一般女生50、60公斤就在这一边，她只能喝。你看，如果女生50公斤，就是喝啤酒5%的5%的800cc 一个玻璃瓶。所以有些人说，我可以喝2、3瓶，各位，其实它就有点大，而且危险就是大概乘3.5倍到4倍。这样换算之后就说，知道一个女生喝这个酒，如果喝5支，陪人家这样喝5瓶玻璃瓶，其实那个有可能案例里面就有可能。很快的喝完5瓶之后，就是造成致死的效果，英雄表啊，英雄病，所以这个要特别注意。这个像你看，再来第一杯，假设高粱喝这个70公斤的人喝100cc 高粱，那他就会已经达到极限。所以有些人喝，刚刚说过，乘以3.5倍到4倍，就达到致死剂量，有可能。所以你看，一个人如果喝400cc，一个男生70公斤喝400cc。可能达到致死剂量400cc，各位，你喝完没喝完？所以那时候不是讲那个含滴吗？下去，结果600cc 的他喝了900cc，各位，当然已经超过了我们人类他的身体可以负荷的，所以直接走到最后一步，直接猝死。所以这有时候跟那些衣服劳动或者什么我们你千万嘛，听他我觉得叫他不要喝，我觉得很难。但是如何让他喝得健康，我们要给他一个基本概念。一日饮酒量，刚有说70公斤的人，这样喝，它会产生一些。对一些男生来讲，就一些来讲，我们就要提这一个了。什么中枢神经，这个你跟他讲，他其实都听不下去。喝酒喝多的，你跟他讲，性能力会降低，降得很低很低。我想他可能就想要少喝一点的几率比较高。每个礼拜最少2天健康喝酒法是最少2天，而不是只有2天，最少2天。男生标准就是2罐啤酒。这样还算比较健康，女生就是1瓶，就是我记得，男生1天喝那个胆固醇钼最多2瓶，女生1瓶这样子，一个礼拜喝最多5天，一个礼拜有2天不要喝酒，这个讲义上面都有。那这个换算的话，其实就跟重点是刚刚那样讲，要记得男生最多喝2瓶胆固醇钼，女生1瓶。94小时有附在上面我就提一下。其实我们喝酒的原因，从古代到现在都是一样。我就找了几篇文章，我觉得原来喝酒不外乎这4种：人生无奈、壮志难伸，还有这个离别的手续，还有这个会欢乐而已。人生无奈，我想有些人难免都有无奈的部分所以我们就这样，它有几个诗词。第一个，李白写的人生无奈是什么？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如雪。各位，他这个意思是说，把人压缩成1天，人的一辈子就压缩成1天。早上我们看到那个头发 OK， 晚上就变成已经白掉了，就是来到老年嘛，朝如青丝暮如雪。其实光这样想就知道说，李白本身还是到一定的造诣。
他把人压缩成一天来看，就知道哦，原来人生悲欢离合就是这样。然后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反复来。孤儿将出换美酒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个，我解释就是说叫小朋友出去买酒。后来看到文章才发现，孤儿的意思是一匹马。朋友来啊，把我那个 B&W 拿陪给我，那条一个朋友来啊，把面子陪给马就更好。孤儿啊，对，我把它上成双 B 好了，双 B 牵出去换酒回来。我想，原来孤儿是一种，我看到其中一个是这样解释的，我直觉上就写，就听那边就嘛，与尔同销万古愁。又看了一次愁，所以我觉得李白没有喝酒快乐。壮志难伸，我这边不清楚伪装，他有点佛教的思想。有时候我在这边跟那些酒驾的人我就会跟他讲说，你看这边不醉常醒也是痴，不需要什么意思。有时候我们像现在这样子，感觉都很 OK， 每天过这样的生活，我们就算不喝酒，看起来很清醒，也许我们对很多东西还是有点痴迷。所以第二个部分来讲快乐曲，然后离别的愁绪，然后王维他写了一个劝君更尽一杯酒，西出阳关无故人。离别的愁绪，这个我最有感觉了。我当兵在马祖，我也在马祖南竿。我当狱官，74支签，有4支金门，1支海军陆战队，1支马祖。我就在摇那个签。指挥官会说那个一个棒签，一个摇签嘛，我是摇签的那一个。现在他在跟我开玩笑，他说你会好好摇摇一个外岛给自己。其实我蛮开朗的，我就是说我不会那么衰啦。但是各位，我待会要讲心想事成，是我当时做了一件事，后来心想事成还是成功。什么事你知道吗？我去大溪那边有个观音亭，大溪还有三峡的那个北边，这是我们家俩很爱拜拜的地方。我觉得那边去的感觉，包括我考试，我都觉得那边很灵验。我拜拜的时候呢，那时候我知道74支签嘛，也知道我的序号最后一个我就告诉我自己说，我希望抽1支签，我是跟这个宗教力量说。我说我希望抽1支签，对大家都好，对我也好，因为我不好意思怕人，他觉得我很自私嘛。希望图姐的804桃园最近的，我希望抽我说不出口，不好意思，对神明也说不出口。我说我希望抽1支签，对大家都很好，对我也很好。我觉得这句话很上道。结果开始抽签的时候，前面70几个都抽了，海军陆战队什么都抽完了，都抽掉了。后来最后剩3支签。74、75、76，剩74是应该72、73、74。前面是我学长，延毕1年，医学院学长延毕1年。他一抽，那时候剩陆军、空军跟国军医院，可能是在马祖，只有剩3支签。结果我学长一抽陆军，心想剩下2支，一支空军，一支马祖。后来结果推我学弟，因为我读5年制的，我学弟后来医学院读4年，后来他就往前走。后来学弟一抽签就告诉我说，学长拍谁？我心想他是抽到医院嘛，因为医院是好签嘛，理论上台湾的医院都是好签。他一抽就说空军737联队，各位我从来没有觉得我有高血压过，但是瞬间整个耳朵像耳鸣这样，我就说原来这就是高血压你看我还至于了，我说原来这是高血压我就往前抽签。国军马祖医院，然后全部人就拍手，剩下不能拍手，因为抽到外岛嘛。我还跟各位说谢谢各位，然后就这样。结果我一个同学抽到海军陆战队，他不太能调整情绪，他抽到海军陆战队。那从那天开始，那3天他都不去上课，会校受训，我们在故宫前面受训。他每天都这样，好像故意摆烂一样，就是不想上课。后来结果就有人说，那是你同学吧？我说医学同学。他说你去劝他，不然这样子下去不是办法。人家会把他当成那种精神有问题这样。我就跟我同学，我就劝他，我就跟我同学讲说，某某某，那个你干嘛这么不准啊？他就跟我讲说，没有人可以理解我的痛苦。我就说，你说来听听我当然知道他的痛苦。可是我抽到海军陆战队像你们大家都这么爽，陆军我都觉得很爽。我说那你想换签吗？他说我想啊，可是谁愿意跟我换？你难道想跟我换吗？我说我是可以跟你换，但是你不介意我吗？他说那我可能这么好，你真的太好了。你说到哪里？我说马祖。各位，我这样讲完，你知道他干嘛吗？他立刻握住我的双手，跟我讲一句话说：我终于知道有人比我还衰了。我骗你，我心里想说，哇嘞，我要去外岛，你跟我讲这个，而且我去的那一年，民国86到87年，国华航空调了1、2架送到马祖。各位，你知道心里多抓吗？都撞到北竿嘛，后来把它铲掉，铲平掉。
那时候心里很怕，所以我在马祖当兵的时候，我要去基隆等的时候，各位我会晕船的人，我会晕船的人，我就坐那个 AP 舰里面都是那个柴油味，我一下去就想吐了，我一下去就想吐，然后半夜4点多还有人在卖那个包子，没错啊，你看，不要讲，他就这样，我心想怎么可能会有人吃，都人家在呕吐的味道，各位就是有这些超人。我就听到我在那边喊包子，包子，别的包子这样子，就在那边走。结果这时候我旁边那一个人竟然说沙海包啊，这种3个包子，各位你可以想象呕吐物、柴油味，它包子一打开热的，那个一熏过来的时候，我心里想说，我抽到军官应该是天在惩罚我，我就把我被子盖起来，我盖到这边。各位，先东里后马祖，先东后马要做14个钟头，我2个腿都软掉了。一到马祖之后，一抬头，其实马祖可以看到大陆。我那时候心想，大陆在前面，天哪，那台湾呢？我看台湾还在很远很远很远后面，看不到。那我讲一下说，我去那个心情就是西出阳关徒步，可是那支签对我来讲真的是对的。一到那边之后，那个医院不大，但是有9个3种医生，就是他们准备可以报备的前1年，就把你调出来了，有很多科别。结果呢，只有我一个药师，各位你要应付9个医生。所以你在1年半看起来被电人顶细细，其实我觉得那1年半功力有极，我觉得超赞的，就觉得很多东西那边全部想到，9个医生教你一个，我不会的我就直接问他说，你这个药很贵，院长说为什么要进？他说我去跟院长报告，后来想想他就说，我教你为什么好的，再跟院长讲，所以我把我所有不懂的东西都问他了，这妇产科为什么用这个？院长说好贵，他说这个就是用什么？然后我全部都写起来，9个医生当家这样。对，所以我药局做的还不错。然后我也翻了而已啊！你看术士说什么时候可以喝？天月圆无缺，花永远在。他其实说只要此欢能有几人知，对酒逢花不饮待何时？心前后热来研究了。那我觉得说我有喝酒是为了这个欢乐而已。然后以上参考书我还是要提一下，有回忆内科学，还有概率生免疫，还有健康报告这个增援医我有留档案。其实我觉得今年时间讲第一博士的，我就建议会讲这一块。我觉得戒毒的只有2个方法有效，我去也是这样抱着这种心态。第一个要练气功，让我们新陈代谢好一些；第二个宗教信仰，我们在做宗教信仰有利他心的时候，你看我们在做一些事情，为什么陈树菊他可以这么开心？其实他捐出非常多的收入，因为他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的大脑里面像大爱一样，也是利他心产生就会有 endorphin。所以为什么你看现在宗教信仰？宗教很虔诚的，包括大师级，他那种环境没人要去，为什么他愿意去？他的脑内也是充满着快乐感。所以我觉得，让戒毒的人能成功，就是要让那个东西产生，才有机会取代。我想法。然后这个话，因为真的剩20分钟哦，我平常这个要讲1个钟头，有些部分就会跳过去。这个快乐学，这晚上提一下，因为有些人非常清楚。快乐学是天下文化出版的，他叫马修里卡德，他本身是法国人，也不到博士毕业。他们研究所在欧洲非常非常有名。他的同学、他的老师，后来都得到诺贝尔奖。1970年代研究大肠杆菌 ，E. coli 大肠杆菌。然后他怎么会出家？你看一个所谓的社会精英，他去尼泊尔玩，1970年代去尼泊尔玩。他去尼泊尔的时候呢，书上有写，他就是看到尼泊尔在1970年代，大家可以想象也是很不会很进步嘛，一定比法国落后。他说地上都是泥巴路，下雨天，一个喇嘛坐在那边，因为有护眼，他在躲雨，但是那个雨还是会滴到他的衣服，喇嘛的衣服。有人走过去，溅起来的泥巴水还是会弄到他的衣服。他说，一般人在这个情况下一定不会再开的，但是他看那个老喇嘛，他说，为什么他看起来态度还是非常的自然，就好像在休息。他说，这个国家应该有秘密，他就会继续。然后他就跟老师，然后他们老师书上有这个林果清哲的国姐，他本身也是达赖喇嘛的法文翻译，法文翻译。我上过那个 TED 那个 education 那个频道，其实上他本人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这种图片真的会美化过，我觉得修图的。我有个小孩没有，因为他63岁，后来一看实际上比现在年纪大一点。然后他就说 meditation can change your brain， 这边静坐。冥想可以改变我们的脑袋，就是让我们保持快乐。然后我第一次看到这本书的时候，在高铁乌尼站，我跟我一些学长开会在那边，我提早到半个钟头，我就先看这本书。各位，我从小到大对宗教有兴趣，可是我都觉得我看不懂，什么叫我执啊，不要执着啊，放下，完全看不懂。心想，
我的功课也还不错啊，怎么都完全看不懂。但是当我看到这一本书的时候，我就在想说，各位，他就想快乐学修炼幸福的24堂课。他第一次这样写的时候，我觉得说又是多一本书来骗钱。各位不骗你，我刚开始就这种心态，因为我买过10-20本类似的书，我从来不觉得写的很好。但是这本书一买，我就当场看，我还没买，他跟我学长在要开会，我就在翻的时候，我发现，我翻了半个小时，各位，我发现他写的太赞了。后来几个月内，我买了20本。我去过那个监狱，有送过这个书，监狱还有一些医院的主任，还有我客人得到肿瘤的，我都会送这本书，快乐学。然后我觉得他写得很好。然后他说24个章节里面什么叫快乐？快乐是目的吗？这一些有24个 chapter。然后我从里面，我曾经去讲过全部的，但是要2个半钟头。然后我们就比较快一点，来讲很快。什么叫快乐？各位？历史这边看到这个，什么叫快乐？各位，我们大概如果中午上完课之后去吃到饱，我个人蛮喜欢吃到饱，某个火锅啦，日本的名字的火锅，我蛮喜欢吃到饱。然后如果我们去吃到饱的时候，各位去想一想，什么叫快乐？难道口腹之欲是快乐吗？我们现在要去吃饭，可是现在12点，我们预约12点半，我们现在12点一下课的时候，我们就说待会去那边，会不会觉得好好吃一顿，吃饱一点，喜欢的菜都讲结果我们记得就把它，可是我们4个人就加了这一杯，然后等到半个小时、1个小时之后再叫一次，再叫一次。可是我们已经吃了2个钟头了，这时候我们这个伙伴就拿着4份肉回来，你会觉得想再吃吗？没错，就觉得说我讲对不对？你可能在后跟我们要靠自己。我们去想一想，12点半进去吃饭的时候，我们抱着心态就是我要好好吃一顿，我已经饿了3天了，就是你们这一通啊。但是2个小时之后，他再拿着4盘肉进来的时候，竟然会说 "I can't eat anymore"， 我吞没了呀，我吞没了呀。各位，反正现在我活动中秋节要到了，我们要离开的时候，他们说，你今天4个朋友来吃好，我们现在中秋节的活动，我请你抽一个那个摸彩券，好，我们就抽，一抽出来上面写什么，你知道吗？现场免费再吃一次。各位，4个人桌子不用收，我们再坐回去，好，我们让你再吃2个钟头，你会想吃吗？各位不会，明明2个小时之前你来，你说我把3天份没吃完的一次吃完，怎么2个小时之后叫你再吃一次，竟然是一种折磨，而不是快乐。很多事情叫你做100遍，他说你喜欢听一个音乐，听100遍你也会疯。原来那个不是真正的快乐，真正快乐在哪边？在后面。这个痛苦的炼金术，没有人喜欢痛苦啊。各位，有人喜欢说我是来苦行的，所以我从今天早上8点起来到晚上10点睡觉，请老天不要对我太好。应该不会啦，但是我们不希望，我们希望老天对我很好，我们不希望痛苦。但是我们从早上到现在，你觉得我们能避免痛苦吗？不行。像我今天早上赶着来的时候，先把早餐吃得很快。我刚路上一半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说，我有点痛苦。我就是今天反而还比较紧张。我刚好跟工作人员说，我大概演讲300场，我昨天晚上还做梦，梦到各位。因为我觉得跟帮助人他交流，我觉得说，要是100-200人讲，我也不会啊。我就做梦到我讲这个，讲到快乐学的时候，时间来不及，然后大家要去吃饭，我就说各位喜不喜欢喝咖啡啊？我叫7送40杯进来，对，突然这样就行，因为结账的时候就行了。对，不过大家有喝到了，大家有喝到，对。那我就觉得说，怎么会这样？我不太会紧张的人。然后这里面你看，我们既然不能避免痛苦，其实可以训练自己。1200年前的吉天尊者，1200年前吉天尊者写下一句话：若有治愈之法，不满有何注意？若无治愈之法，不满有何注意？有些人把 Facebook 的人加句用这一句嘛，各位，我第一次看到这本书的时候，我觉得他写错字，你相信吗？若有治愈之法，不满有何注意？我说有跟我不一样，其他都一样。我刚开始很开心我说我看书最喜欢找出排版错误，最喜欢排版错误被我发现。后来发现，等我把后面书看完之后，完全没排错，而且讲得太棒。我之前去那个监狱讲的时候，我跟他们聊天，我就会修这个方法引用我就说，如果你的假释案在社会通过，难道你还在等的过程中，你就要护盘吗？还吵架在里面跟人家吵架，没有帮助吧？如果你的假释案这次没有通过，你难道要翻桌吗？又被扣点，又被干嘛？我说，所以不管假释案会不会通过，都不应该生气。这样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。说实话，在讲别人的事，对。然后就一定要自己发生事情才能体会这种东西。
各位伙伴有跟人家跟过会吗？对回啊，有哈，有跟过会。我跟了一个会，一趴1万块，因为我想买车，我的车子是我太太的，我的房子是我太太的。我想揪一哈，没有，就是我反正刚好我太太有要贷款，我就是住房这样。我想要买自己的车子。那时候呢，我们的邻居跟了一趴1万块的，总共26趴。我就想一趴1万这样算太慢了，我就一次跟3趴。各位，不要对3趴回样。然后等到第20趴的时候，就有个邻居来跟我讲，赖小姐，老师，我来讲，他已经标准了，刚标准，19趴的标准。你要说来讲，那讲这回要回讲代问，大家可以懂是吗？跟我讲说会没有太问。那我心里想想，无风不起浪嘛，然后我就觉得我还是再去问一下好了。各位，我一直以为我读书还蛮厉害的，其实我觉得我人生好多要学。各位，人家说会可能有问题，你知道我就问谁吗？会口，对。啊，我是笨蛋啊！我是要谈这种跳，我就去问会头说：“大姐不好意思，我还讲不好意思哦，因为怕得罪人。大姐不好意思，那个人家说这会没有很稳，你觉得？哥，你觉得会头怎么说？对，你是会头啦。你说我问题啊，我说好，各位。可是我觉得无风不起浪。第21趴的时候，我有跟3趴，我们的教局助理跟1趴一个护士，然后另外2趴在跟我讲说对面卖面开卖面。21趴我就写，各位1万块内标，我写3500，你觉得我会中吗？我说我不要赚利息了啦，各位你知道标单给谁吗？我拿给会头，因为我要求很忙。我说大姐不好意思，我写3000啊，你看这个中吗？我说才好，结果就拿给他，然后他就说哦好，我帮你看看，如果中我就跟你说啊。后来等晚上8点开标嘛，他8点半打给我说，嘉庆，喝酒哦，那是要3千7。他写3700，我心想3700不是他自己写的吗？我心里这样，那时候我不懂。21号就把钱交一交，22号我心想不对，这时候终于秀出一点点的危机性。我还没给你看点心啦，各位，第22号的时候我就写4000块，写4000块。然后我是最后要开标的时候，就是我还是拿给会头的。我说剩10分钟再要开了，这里帮我丢下来，我就走了，回我标题做事。10分钟过后打电话来，嘉庆给他多久呢？他西情敌。各位，我骗你，其实我心中已经隐约有那种感觉。我心想，惨，倒退这2个字刚好出现在我脑袋里，然后我心想，真的倒退了吗？可是这时候我觉得不能戳破，一旦戳破就立刻破了。对，我很鸵鸟，有没有？我在那边3天后，那天暗示我的那赖小姐冲进来，你要是敢动，回要逗我，各位。我就坐在后面打电脑，因为我蛮常演讲，像我今年预约跟讲完大概有96场，然后我这边打资料。他讲完之后，我就立刻站起来往前冲，往前走。各位，那时候我这个大概讲了50-60场，突然我脑海里冒出这一句话，我就冒出什么？如果我内心转化是，如果这个大姐可以还我钱的话，我现在要不满搬桌叫别人到了应该偷几吧，应该不用。如果这个会头已经山穷水尽，因为我开药局他对我不错，我说如果他已经山穷水尽，1块钱都没有了，我现在过去跟人家吵架搬桌，让他不能做生意，有用吗？各位，没用。我还没走到我大门口，突然觉得不管他现在可不可以还我钱，我都不应该在这时候生气的时候去跟人家理论。我走到一半还没到门口，我就走回来了，就跟他赖小姐讲啊，赖小姐，他在，那我就找个机会去跟他谈一谈。他看我的眼神就觉得说，这里有叔叔好像太好了，怎么一般你都冲出去先骂2句再说嘛，过瘾了，我就走，对，我就走回来。然后我本来想说找个机会去跟他说，各位，但是3-5天后我就跟他说了，为什么？我没有办法忍很久，是因为附近邻居有人来跟我讲，苗老师，你不要赔我钱啊，要找我办。我现在怎么会冒出这种流言流语啊？我说有啊，我袂贴流言，有啥物嘢安尼讲？你讲厝边拢讲你大家臭 BBA 拿到老板当了输掉。我说各位，如果你们是被人家捅一刀，我是跟3趴，我捅3刀到这边，血还在流对，后来我就想不行，我还是跟会头讲，我说大姐有什么还款计划？他就说每个月还3万，还22个月，听起来简单明了。第1个月还3万，第2个月还2万，第3个月还1万，接下来就还1到2万5千块就等1万。各位。可是我觉得人跟人之间还是保留一点比较好这样。他已经还我40几万，这几年来还我40几万，不过已经1-2年没还我钱了。我老婆就跟我讲说，我老婆去年就跟我讲，你要不要跟他拿钱？我说现在中秋节快到了，家团聚过去气氛不好。
他说好，那中秋节过后有没有跟他拿？我说快过年了。过完年后，我老婆问我说：“你可以跟他拿了吗？”我说：“母亲节快到了。”我老婆说：“你打算不拿了吗？”我说：“老实说，我觉得人生这样就好了。对对，我觉得啦，因为我觉得至少他现在看到我，我觉得我们大家还可以保持不错的关系。对，不过我想想，他应该觉得我要钱很赚才对。对，不过10几万我可以接受了。我觉得各位有没有听过被打60几万的拿40几万回来？很少嘛哈。对啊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这本书给我的创造价值远远超过那个几百块。各位记得哦，遇到事情若有之疑就把不满有为注意，若无之疑就把不满有为注意。哦，也要借钱的，大家也拿来。好，那个我执的面纱，我看后面有没有主题。哦，这个来，我执的面纱如何把我执去掉？哦，这有几个事件，然后我现在问各位，这也是一直没看过的嘛哈，我放几个图片这边。无心上的小船，各位，当我们遇到事情的时候，要怎么去转换？我们就想象哈，这叫撞击事件。如果我们现在来到日本，去东京一定会来这边啊，河口，每次都会来这边嘛，河口。然后之前去的话，拍起来当然拿来用。我们如果现在就在这个湖面上，我们刚在划船，各位，我们就想象我们现在很悠闲在划船，闭上眼睛。这时候隔壁一艘船突然撞到我们，我们眼睛张开的时候，他就不认识的，不管日本人、大陆人，不过现在去哪边都是大陆人比较多啦哈，大陆团，我们就想象啊，张开眼睛的时候，这个大陆团的撞到我们，这时候心里你会怎么想？哦，对。会觉得不太高兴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反正听不懂闽南语就讲国骂啊。结果呢，当你张开眼睛之后，你觉得撞到你觉得很不爽，说这湖面这么大，你还能 A 到我？但是我就想象，如果你现在那边安静的躺在那边，突然眼睛张开被人家撞到，眼睛张开的时候，你发现隔壁撞到你的那艘船没有人，只是因为没有防警被飘出来撞到你，这时候你还会不高兴吗？不会，我只有在监狱讲过一次，那个人说，我还是想把那个船给砸了。我说这个角色不能太外国啊，他那个仇恨心理嘛啊。对，我就说基本上不会，很奇怪。你张开眼睛看到人撞到你，你会不高兴；张开眼睛那个人没有人在船上撞到你，你不会不高兴。原来真正受伤的不是那艘船，是你的心理。你觉得心里受伤吗？哦，然后我们就讲几个案例来了解为什么。再来，尼泊尔马未生气事件。刚刚我说过他是达赖喇嘛的话，我们翻译像这个，你看这个图片里面，外国喇嘛，这看起来像老外，这个也像老外。他们现场是非常非常挤的。其实我买那个 DVD 来看，他法会我买 DVD 来看，现场很挤。然后呢，他里面一个他的欧洲的朋友在那边坐着，突然有人从旁边走过去，各位不小心撞到他一下，他就说他的朋友书上写的，他朋友心里情绪非常非常的差，他就说他被安排的这么烂，这个位置这么挤，而且撞到人就这么没礼貌。他就等这个法会2、3小时结束之后，马修里卡德下来找他朋友，他就立刻跟他抱怨，因为马修里卡德就是法文翻译嘛，工作人员也会认识的。他讲利卡德，这个安排的很烂，那个人撞到，因为有人有够没礼貌，就这样听他抱怨完之后，这个人毕竟也是达赖喇嘛11年的法文翻译，亲近大师久了就有机会变大师嘛。他就跟他讲说，同学，刚刚那个人撞到你多久？了不起1秒钟，过去撞到你1秒钟。你从刚刚愤怒到现在，你的情绪已经生气多久了？2、3个钟头。那请问一下，刚刚达赖喇嘛在上面法会开示，你有办法听下去吗？你觉得有办法听下去吗？没办法。一个人对我们的伤害是1秒钟，你已经愤怒3个小时，没有学到东西。我们有时候想想看，自己容不容易犯这种毛病？他这个现场的画面。再来，后来才知道，这个我最近在看新闻，我怀疑买到这个人就是林白银。可是新闻，香港人没这样写，香港人只有写说拍卖一个珍贵瓷器买什么，然后再跟各位分析，卖这个就台币最后花了7、8亿，这个就是不比是在香港拍卖，为什么？他们现在把以前8国联军带走的东西开始慢慢拿出来拍卖，他们说大陆华人争7万，跟华人争7万，这东西本来开价假设5000万还是8000万而已，竟然被彼此炒作到7、8亿这样子。然后我昨天看一个新闻，林白银，我看到就是这一个，好像我没有绝对把握，就拿，我觉得非常像，就是这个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想象我们现场的人就在，我们现在就在想看，我们在拍卖这个珍贵瓷器。那最后是我们用台币来算比较快了哈，就是现场1亿起标，1亿、2亿、4亿、5亿，然后大家就在喊价。最后一个人，假如最后面那个女生小姐她就是用8亿买到，8亿买完走出来，她说我现场就要把这个宋朝瓷器带走。他就用8亿现金在这里，
他就把它拿走。各位，他拿走回去的时候，走到一半撞到线，摔破。好，各位，他摔破的瞬间，你觉得他心里怎么想？哦，那个字没有出来。但是你去想一想，7亿美金、7亿元要买的人没买到的人，他心里怎么想？比如说，还好，玻璃感然后我变，对不对？你看，但是如果现在还在喊价，各位，宋朝的瓷器那个8亿台币一次，8亿台币，8亿，摔破了。各位，你不用付钱，他摔破了。这时候你觉得8亿美金8亿台币还没付款的人，你觉得他会生气吗？他还没买单，他不用付钱，他不会。但是我可能做事做不完了那他不会买。各位想想，同一个珍贵瓷器，是他的摔破，心疼的要命。不是他的摔破，哎呦，好可惜。各位什么意思？真正受伤的不是这个瓷器，真正受伤的是自己的心。我这个最喜欢在女子监狱说，我说有些人会对你动出家暴、打你，他都跟你讲说，我是尬意力啦，你怎么照，跟你对狼照啊？各位，他真的喜欢你，他怎么会痛你？他喜欢你这样子，懂意思吗？你就是那个瓷器，看起来像很 OK， 摔破其实痛的不是这个瓷器，是他。我有时候用这个来暗示他们说。你们找伴侣啊，找什么人去判断一下哦？珍贵瓷器买前买后是。再来，我讲我自己的案例哈，我的标签，如果把标签撕掉，像我们出来演讲啊，有时候一些比较单位发表我们的学经历，然后其实现在学经历之前要求蛮严格的，第一个大学教授，第二个博士毕业，第三个临床药师，台北台大荣总啊这些哈要10年以上，第四个其他事项，各位。我跟大学部，我开药局，我根本没机会帮一些比较大的学会去演讲，或是卫生局。结果那时候因为卫生局长官听过我讲过，他觉得讲的 OK， 他就邀请啊，他后来结果因为我们区域都有学分嘛，他就问一个药局主任，他是管保局的学分的，管我们药师工会，就邀请他签名。人家说，主任不好意思，这个我们长官有邀请，然后是去演讲，我们签一下，我们要去学分认证。我觉得在上班上久的人看到我们不会立刻签，我在上班的那种感觉。那业务拿来我就签，可是我这样看，顺便自己学东西，我就站在那个主任的后面，主任就这样看，看完之后他知道我不是大学教授啊，他也知道我们在医院待过10年，他就直接问那个工作人员说：“杨家信是博士吗？”直接问工作人员：“杨家信是博士吗？”我就站在这个医院主任的后面，一个女的，我就站在后面，听到的瞬间，各位，我说实话，我觉得心情不会太好。我心想，人家邀请我就签名嘛，哪来这么多话？我心里这样想，可是瞬间我突然发现，不对呀、我常去演讲都告诉我们要把标签撕掉。如果人家讲某某某是坏蛋，如果那个人是我名字，我就很生气。有人讲邻居小孩的表哥是坏蛋，你会觉得你会生气吗？不会，因为真的生气引发我们的触点就是我们的标签。那时候我听到说杨家信是博士嘛，我心里想有点生气，我发现干嘛生气？书上不是告诉我把我这个标签撕掉吗？那时候我的想法是这样。本来说杨家庆是博士吗？我脑海里立刻转化成，他说现场是朱立伦，我就改成不是博士吗？后来我就改成吴志阳是博士吗？后来当我改掉之后，我心里告诉我自己说，他们两个是不是博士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？你懂我意思吗？因为我把自己抽离那个现场，抽离那个情绪。讲完之后，我就觉得原来不管，就算工作人员说我是博士，我也不会是博士啊，所以根本不是重点。后来我就觉得你想我自己笑出来，很能接。后来那个就跟他讲说，那个我们长官是用其他事项邀请的，主任就说好，他就签完，他也没看我，他就走掉，走回办公室，走回会议室，我们大家要开会。然后我就往前走，那工作人员就跟我讲说，杨老师不好意思，觉得你有生气。梅亚就跟我说你有没有生气？我说你觉得我有吗？他就说我就是觉得你没有我就很好奇。我心里已经没办法跟他讲，我标签怎么撕掉那个心路历程。我就跟他讲说，我多说的太少了，我明天要去报名考研究所，当然没有嘛，像这样。然后这我本来要讲那个《金刚经》讲的，不过因为时间来不及了。反正日本大地震，我想要讲的是说，各位，我们累积1辈子的财富，甚至10辈子的财富，有可能在瞬间就完全没有。所以原来财富、名利，我们走的那一刹那，就像这个台下来，挡都挡不住。然后面对心碎的事情，这时间来不及，不然我要讲一个我心碎的事情。那不好意思，有时间让我跳过。好，当我们找不到人生的目标的时候，我们就像这样，包括我们一些义务劳动啊，包括我们自己有可能，
你就找不到人生真正的目标在这边。所以我们觉得懵懵标标，搞不清楚人生到底要什么。当我们找到正确的想法之后，其实我们的云雾会慢慢拨开，到最后会怎么样？这是马修里考验的。我们会发现，如果我们的存在环境里面就像这样，我们外面金融海啸、风暴啊，保护做好不好？就在外面。我们内在如果很平静，其实整个环境看起来都很赞。如果我们周遭都是这种朋友，其实整个环境都会很 OK。然后心想事成，教各位会分享一下。反正3本书嘛，毅力、吸引力法则、情绪性的力量。各位，吸引力法则，我相信很多人都看过了。只有一种毅力，要求、相信、接受。我们想要什么，只要用要求、相信、接收去做就可以。然后第6个一定要记得，停止吸引你不要的事物。这句话什么意思？你想要的大家都想要，你不想要的大家都不想要。好的不赢坏的。停止吸引你不要的事就是说，如果你很讨厌一个个案，假设我们当做一个例子，比如说希望这次不要分到我，各位你会不会觉得分过来的几率还蛮高的？希望不要分到我，为什么？因为上天是没有是与非、黑与白的能量，它只有讯号，很中性的。所以我会跟一些个案讲说，你就从现在开始不要再说自己衰，不要说自己拍面。各位，如果你看过个案，他从第一天跟大家就说，我觉得我很运气不好。各位，当他结案，他还是觉得很不好。如果他没有改变，他还是觉得这个样子。可不是如此啊！如果给他一点，要跟他讲说，为什么排戏，就要觉得自己很正面停止吸引，不要不如心。然后他说，我们人就是一个振动频率啊，就是我刚刚讲的，我们要发正确的讯息。陪他小朋友来自己。这个各位，这个因为书上没有，那里面没有，就是要求、相信、接受。他也跟各位讲怎么做到心想事成。我刚说过这个，不好意思，平甩风一定要教各位练习。各位，我说我爸左右你练得超好，连医生都说他背你一定不管。双脚跟肩膀一样宽，这样因为很少会忘记。1、2，可能有些人都知道，3、4、5。各位，我应该教1、2万这100个地方。1、2、3、4。看起来很简单，各位。想要瘦身就要30分钟以上，只想要身体健康10分钟20分钟就好了。想要瘦身3分钟。然后这是我之前那个胖到81公斤的时候，我为什么要瘦身？我还是要讲一下。我们有客人以为我是我们助理的爸爸，我们助理67年之后，62。每天我去的时候，我小姐跟我讲说：“药师，我跟你讲，我再听到不要生气。”我说：“你觉得我会生气吗？”他说：“我觉得你可能会。”刚刚出去的阿尚公，你喜欢拔？我说：“那阿尚眼睛看得到。”然后我小姐说她自己来的，我说那我知道了。结果我不以为意啊，3天后又来别的，我看到一个人骑摩托车来，我觉得阿尚每次很喜欢跟我聊天，我还是进去洗手间好了。我先洗手间，我就把那个门关起来，我就听到他跟我们小姐讲说：“你爸你多少朋友呢？”我小姐说：“你喜欢爸啦，我爸多头红啊。”你知道阿尚回答什么吗？你拿这个，差我回啊，这个。我就狂练，半年瘦10公斤，各位比赛都不花钱，而且它会让自律神经平整。我觉得 OK 啦，这个可以练习看看。然后改变3步骤就是静坐、要求、相信、接收。如果各位静坐的时候，就在那时候练习。那我讲一下我案例，马上讲一个案例。我们出来宣导演讲反毒，每年有一个名额可以跟卫生署长合照，1年。那一年我们桃园第1名的时候，就有人跟我说：“学弟，你今年场次还蛮多的，那你可能要去卫生署哦。”我说好。后来我告诉我自己说，如果我讲心想事成能成立的话，那我想跟马总统合照。我心里这样想，我不要在路边看到他，马总统，对不对？我要去走动。所以我想1个多月之后，各位，这真的，这真的，这个还是陆军总司令，陆军司令，就这样。我有时候觉得我真的太嫩了。他说照相，我说好，我就站在马总统旁边。后来有人陆陆续续来，就要我旁边。等我醒来的时候，我现在最旁边。对啊，我想不过没差了，至少证明是也有趣。就是因为演讲去的这个，这是教艾滋病画画的，这个人也很好，做挺多。那手跟他走，然后我提他一下正向思考。2007年，这个战国旗主教，那时候医生说第4期了，存活率只有6个月，也跟他讲，他当时就发现说，主教不好意思，大概3个月左右。2007年10月跟他讲剩3个月。2008年出一本书《当我得到绝症时》，里面就讲到说他跟癌症如何共存，他把癌症当成小天使，到处跟他去演讲。在检查之后发现肿瘤一个变小，另外一个不见。可是我觉得2012年
8月22号，这个最新的哦，他蒙古崇尚。各位，他最后要走的时候，报纸写，临终前还在胸前画3个十字，帮世人祈福。我现在讲的讲到哪里啊？我觉得他，跟圣严法师他们都是那个等级的啦。我觉得就是有大爱的。哦，你看即将要离开的时候还是这样，我觉得非常感动。然后现在请就要这样做哦。各位，如果知道如何心想事成，圣严法师2008年提的有愿就有力，然后他就告诉我们要许好愿，做好事，转好运，许个好愿，让它实现。为什么我喜欢跟大家讲这些观念？我很喜欢这句话，佛心来的，也希望各位伙伴今天开始像弥勒佛一样笑眯眯的。最后祝各位心想事成，好，谢谢各位。